能量后就会强变核心。根本不是震惊，而是一场梦。各位，妈妈在三年多，我们大家都做了一次。你能接受这样的说法吗？台湾公司吗？那就是在台湾内部茫茫然后全体人民共同决定说维护台湾的权利，人民的共识八年而不是四年，所以他还要连任。我都一直说当年他在高雄开不了，根本不是那年，而是一场梦。东库啊，各位，原来过去三年多，我们大家都做了一场的噩梦。永山洞，内华必定回胸，胸怀台湾，主怀的成熟。